最后的一场分享，然后我们邀请到了高雄市五甲国中的冠荣老师来帮我们跟大家分享如何将资讯融入在那个艺文教学里面。那现在请大家以热烈的掌声欢迎陈冠荣老师。谢谢大家。今天一整天的研习，我们好像来喝喜酒哦，吃喜宴哦。那个前面那个冷盘哦，好几道菜嘛哦，然后后来有佛跳墙哦，非常好。那我的任务是当一杯乌龙茶给大家清肠胃。好，那先两个问题问一下各位伙伴哦，就是在场有没有美术老师？举一下手哦。没有吗？太好了，那我可以乱盖一下，可以乱盖，没有人知道啊。那第二个问题是，想请各位伙伴回想一下你国中的美术课的印象，就是你有做过什么，还是你有学过什么？那我国中的美术课，大概我记得我有做过版画，我有写过那个印刷字。以前国中美术老师带过我国中美术课这样子。对，那当然那个是我们过去我们的美术课。那我在问题上问你好了，你记不记得你国中的美术课本长什么样子？所以意思大家你们都把钱丢在水沟里面，为什么？因为买的那个没有用。对，其实这个是艺术人文课其实一个很大的问题哈，就是说好像买的课本有些老师不太会使用它哦。那当然有两种情况，第一种情况是我刚教书的时候我发现我的前辈们告诉我说，其实教美术还蛮轻松的。那其实有厂商就是会卖你那个半成品，对，那你其实非常好教，这样子很轻松。学生做半成品，其实打分数，任务完成结束，对。但是我永远记得我大学老师告诉我一句话：不准用半成品，你会下19层地狱，所以我不敢用。那也是我大学大四那个教材教导的老师这么告诉我，对。所以我今天大概讲的跟各位报告的分享的大概是我在资料上面写的这些东西，然后那当然因为学艺术的有时候会比较跳痛，所以不见得按照这个结构所以我先把结构告诉大家而已，我也可能不太会对。那我的资料写很多了，那我目前为止我教了18年，我86年毕业之后一直在五甲国中。那在这18年当中，其实我看到的就是整个那个视觉艺术教育教学上面的在现场上面的一些问题。那刚刚讲是一个问题。那当然有很认真的老师，那大部分就是说可能大家都摒弃美术课本不用，那大部分都是自己的教材。那我刚刚讲的两种情况，一种就是买半成品，大家做一做收工回家。那第二种是老师会自己研发教材，那老师有自己的他自己课程的一个主轴，对。那大部分是这两种情况。那我当一个菜鸟老师刚去教书的时候，其实我也在学说什么样的方式比较好。但是我们警戒的老师，我们大学老师谆的教说不准用半成品，所以我第一个方式我觉得是尽量，然后不可能说不用，因为有时候需要一些材料，还是要跟厂商买，比如说版画那但我们就自己有课本但是我就觉得说好像老师都不用课本，我就觉得还蛮可惜的。所以我从教书以来，其实我会以课本为主轴，然后再设计自己的东西。对，那刚开始因为以前学科的课本当然还是国立编译馆的版
版本。那大部分书商就是出艺能科，所以其实那时候书商对艺能科非常好，哇，给你幻灯片，给你什么什么好多那个教材这样子。但是其实我好像没什么用得到，因为我毕业开始，其实我都一直回高师大，我是高师大毕业，然后我一直回高师大图书馆，一直在拍幻灯片。其实，在那个时候，其实我就认为那个就是资讯融入教育了，因为那时候因为五甲国中，比较特殊的是没有普通班，因为我们有美术班没有普通班的那个美术教室，所以上课只能在班级教室上课，所以我每天上课，我一毕业，我一开始教书之后，我就去买了一台幻灯机，然后临着幻灯机到学校问一下，教室没有布幕啊，怎么办？对啊，然后后来学校从仓库挖出一只那个脚架型的小架型的，那刚开始接4楼，1年级在4楼，我就一手拎着那个幻灯机，一手扛着那个脚架，他爬到4楼去，然后再加上去，大概花了半节课的时间。但是在那个时候，其实学生蛮新奇的，因为他们没有看过，老师要放电影，好棒！不是在请求我们说行的加干单，不是，我要跟你介绍那个一条手多伟大，大王溪多伟大，等等这些艺术家，但是就是我跳一下就是那个有伙伴看过，这是幻灯片。那我们就是拍完之后洗，就洗了一张一张，然后我就买了一台幻灯机，它怎么没出来？就打好重，这个就是等于我们现在单枪啊，但是同样比现在单枪更重，然后领着让他去上课，这样，对，但是它有一个问题，就把我卡片。我那个马达一直转，都要很容易卡片。对，我就买很好的柯达的，非常好，一台要1万多块，花钱不手软。对，但是我们都以为说，学生应该是我们这个教法应该是很跟过去我们这些前辈应该很不一样。我学生应该是长这个样子，如沐春风但是有啦还是有啦但是。很多是这样子的，当然有更可怕的就不用讲了，因为那个材料老师因为那时候还有分 A、B 班那大部分 A 那个 B 班都给你，那更可怕的那个教学状况其实还很多的对，其实我们就会开始去检讨一下，就是其实到底问题发生在哪里？对，那。当然，那个时代时空背景的关系，当然资讯没有那么发达，所以我们就只能就是用尽我们可能做到的去做。比如说，我在教一个建筑的一个单元，那我还没有办法说用单枪，但是我可以做的是，我用电脑绘图软体，因为它可以让学生就是用就是去。做一些基本的立体造型，比如说立方体啦、圆柱体啦，或是对。那我想说我们要节省那个时间，所以如果我们让学生在那边制图做那个法角那个12面体，那个他们要制图可能那个画到3年级毕业他们在画，那我就用电脑绘图软体先做好，然后印出来一张 A3的那个展开图给学生，然后让他们去做这样子，然后让他们用这个基本造型去拼凑成那个他们的建筑物这样设计建筑，对。所以当然慢慢时代在进步教学媒体进步，当然有些想法，我们可能以前存在一些很多想法，但慢慢的，我觉得可以，因为整个科技在进步，我们就可以慢慢的付诸实现，对。所以其实。我也开始在改变了那当然刚开始PowerPoint好棒，所以我们用PowerPoint上课，其实也就是一般这样子简报这样子巴拉巴拉上课，其实也是课本的内容，但是
是其实好像效果有比较好一点，但是好像还不够好。当然刚开始网络不是很发达 ，YouTube 还没有出来，所以我们只能就现况，就是尽量把它做到好。对，那当然我在思考说，怎么样让学生的学习效率比较好。那基本上就是说，艺术教育它其实有分一般性艺术教育跟专业性艺术教育。那刚刚好，我们学校刚好因为有美术班。那其实我刚刚的资历是要显示的，不是说我做了很多事情，其实是我做了很多行政，做了10几年行政。那其实行政的课不多，所以其实我大部分的时间是教美术班。那我前几年我下来当导师之后，其实慢慢才有接触普通班的这个艺术教育。当然中间就是有或多或少有参加1、2班这样子，不多。所以其实我在普通班，所以我刚才问一下那个美术老师，就是怕我后代会被打枪所以要问一下。那当然就是说，因为普通班的孩子就是一般性的艺术教育跟美术班专业性艺术教育是目标是不一样。那当然我对普通班的孩子是说真的是人人有功练，这是我的目标。我希望说我可以找到一个方法，让一般的孩子学生就是面对美术课的种种，他可以尽量那个门槛技术门槛可以降低。所以当然现在资讯媒体是一个很好的一个媒介。因为有时候比如说像我最近在上1年级一个课程在上凸版画，版画，他在科，但是有时候他们的想象跟我们讲的那个他无法理解的时候，他想象不一样。等一下会给大家看一下。那我会用 iPad 去做给他看，所以尽量就是说，透过这个媒介，我希望说学生他真的能够去了解，我们要传递的讯息。我记得我在网络上看过一句话，他说什么是专家？他说专家就是你要用对方听得懂的话，传递你的知识，你所有知识给对方，让他能够理解，才叫做专家，而不是你讲了一堆坏心话，别人听不懂。有时候会这样子我们觉得我讲好简单的，但是其实我们觉得你可以理解的，可是真的对方真的没有办法理解。所以我们还是思考到这一点的时候，就是说我们希望说透过各种方式去让学生能够去理解我们要传递的讯息。对，所以我在普通班的课，我就会有这样的想法，就是说我希望他们都是做得到的，所以就是利用最基本的他的绘画能力。比如说，我会问学生说：“你会不会画一个圆形？”不会的也没关系。会啊。你会不会画三角形？会啊。会不会画矩形？会啊。画得很丑没关系。就是至少你会一些基本的这些绘画能力。那我们要给孩子的是什么？你要动那个脑筋，你要去思考说，我怎么样运用我目前我做得到的能力，然后去构成、去组合成一个美的漂亮的图案或者是一件作品。那透过我的思维，其实每个人的元素都一样，但是不同的思维会有不同的作品出现。所以说这是我目前在普通班我的想法是这样子。对，那当然美术班不太一样美术班就是要超了有地了就是不管怎么样，你就是比赛要给我得奖，考高中美术班就是要给我上那个第1志愿复兴高中美术班这样就对了但是其实有时候我们也在思考就是说怎么样让我们每次的那个教学活动一直让它进步。那因为传统的这个美术班的美术教育，其实就是大部分就是老师会讲大概讲一讲，大部分学生就是摆好静物、画图，用到外面去写生。那其实我希望说，透过每一个单元、每一次学生在做习作或者做创作的过程当中，他其实是一直不断的在进步，但是很难，因为有时候即使你
跟孩子讲100次，从1年级讲到3年级，讲了100字、1000字的概念，他其实还不见得能够去吸收跟理解。但是没办法，现状就是这样子啊，所以只能就是一直画，那从基础画到比较深，那每一个人就是师父领进门，修行看个人。但是我会觉得说效率不太好，这样的效率其实不太好，因为我希望就是学习效果不是很好的学生，他其实能够透过理解，然后增加他在绘画上面的一个技巧的进步这样子，对。好，对，顺带就是说，因为我是担任这个美术班的水彩老师，所以说我会给孩子有色彩学的观念，从1年级的基本观念开始，到2年级的技法的研习，到3年级，3年级我们会分因为美术班比较特殊，我们美术班是采分组教学。什么叫分组教学？就是同一节课，我们30个学生，我们同一节课分成2班，15个人一组。那我们是上学期，假设我这一门课的话是素描，那可能配的是设计，那可能我上学期单号组上素描，双号组上设计，我到下学期2组都调换过来。所以事实上我们在每个课程其实所花的时间，就训练孩子的时间其实不多，就是可能就是算起来，就比如素描，他可能这3年他大概只学了2个学期，最多3个学期啦。有一些就是大概2个学期，因为我们这就是你1年级你只学1个学期的素描，1个学期的水彩，1个学期的水墨这样子。对，那课其实时间很短，那怎么样增进那个效率？那这个就是我在思考的问题。对。所以其实我就会开始思考一些问题了，就是说我要怎么去善用资讯媒体，还有我收集的资料进行有趣，要有效，主要有效啦，有趣是引起动机而已啦，主要是要有效，让学生能够去感受得到，那就是除了以往我们过去这种用 PPT 教学之外，我还可以利用什么样的软硬体去从事教学？对，那当然现在资源很丰富那当然我也希望给我学生一个很广大的艺术视野，就是说不是让学生只是觉得说美术就是那些很死板板的那些那个我们刚才讲达文西啦，然后毕卡索等等因为有时候在普通的孩子，你跟他讲那些他听不懂，但是你跟他讲宫崎骏，他眼睛就发亮了。你跟他讲黑执事，跟他讲航海王，他眼睛就发亮了。那怎么样透过他们的这些喜欢的这些次文化，然后再带到艺术的领域来？对，那其实目前我在思考一个问题，也目前在做的一个问题就是做了一个事情，就是在跟其他科做跨领域的合作，做一个跨领域的合作。那我认为，其实我也觉得绘画也是种科学，其实我一直都觉得，其实艺术也是种科学，对，所以说我也尝试着跟数学老师合作，然后最近尝试在跟地理老师做协同教学，对，所以其实我是一个对知识没有安全感的人，所以我会大量的收集知识所以我有一颗2T 的硬碟，装满了我所收集到的各种资料，另外还有一颗1T 的那个播放器的硬碟是在装我的教学影片，所以我会把我买来的 DVD 转成 ISO 档，然后就丢到我那个播放器，就是那个小小的一个海美迪那个小小的，那个就很好用，就是可以当随身碟、随身硬碟这样携带，对。就是其实我收集的这些资料量是非常多，每一课没有事，就是坐下来就是开始，就是找资料、找图案从那个其实我常看书了，脸书是我最常看的书了那这个
其实脸书其实我觉得很不错啦，就是说加了很多跟艺术相关的社团。那大家在分享的时候，我都会把它分享，其实不是分享，其实是备份。备份起来我就会把有一不错的图片download下来，甚至他会去做连结。那我就试着去它有连结到国外，试着从它里面一些关键是什么，我就又连结到它国外的网站，或者我就得到很多相关的资料。所以其实我收集了非常多。每年来实习的老师，我跟他讲要我的东西，就是准备1颗2T 的硬碟装回去嘛。对，所以其实这个就是我把它分类了哈，就是依照我上课的那个去分类，那其实很多到有点麻烦。对，这个就是我刚刚讲的那个播放器，我觉得还蛮好用，因为它里面可以装一颗硬碟，那个小硬碟，那笔电的硬碟，那我装了1颗1T，已经快爆了，因为里面就是装了我这18年来，就是我从网络，不管是从网络上啊，或者说我自己买 DVD 转档的，就是我就把它丢到里面，然后我就有需要，就是截取给学长，就会直接播放，对，就不用带笔电。我当设备组长的时候，应该不是设备是鉴定单设备的时候，但是我管电脑，我设计了一台，学校设计了，就做了10台那个资讯车。当然我把我的想法，其实我本来是之前那个土木国中有一个资讯老师，我觉得他用土法炼钢，用那个废弃的课桌椅然后就是最省钱的方式做那个资讯车，我觉得蛮好玩的，蛮好用的，就是那个很小，他学生很好搬，然后他还可以做那个利用那个相机的脚架，然后做成那个投影机可以升降。我觉得很好用，学生搬得很好搬。可是我设计图都画好了，然后给厂商供下一场班10万，谢谢再联络。所以后来其实大概我把想法告诉厂商，他做了大概3、4万一台。但是我觉得很难过的是，每次老师这样子搬去，我怎么都在放影片呢？放影片不是带一台 DVD 就好了吗？为什么要资讯车？因为其实我想很多，所以我里面也有放像这种播放器。然后也有电脑，也有，就是我已经设想周到，就是说把那个用到，就是操作的步骤用到最简单。但是我会觉得很难过是，怎么是拿它来播放影片而已呢？那你用 DVD 不是更好用吗？更轻便吗？这样子，对，那所以其实我碰到的这些软硬体，我都会去思考我要怎么用它。对，去年开始买 iPad 因为刚好比较，刚好有学校的老师他用 iPad 在进行一些教学，做得还不错，然后刚好就顺理成章跟我太太说，我也应该用 iPad 来上课，所以要不要让买 iPad？对，就是这个就是男生要买新玩具的一些借口。对，那当然就是说，其实 iPad， 因为我其实那时候也在想说。其实我用电脑在上课的时候，我会一直绑在讲台讲桌，那我没有办法去看到下面学生的那个状况怎么样。那其实我之前就已经开始在想说我要怎么去改善这个，所以买了那个空中滑鼠啦，买了那个，然后我在上课的时候就可以下去顺参水搞光漫画书等这样子，就是行动力比较好。那其实当然 iPad 其实。有很多很方便的地方当然也有比较不便的地方像刚刚有时候会因为这个 WiFi 的问题有时候突然断线或者是那个屏幕比较小，这个是我觉得我现在要解决的问题，就是 iPad 在投影上去，就是屏幕会比较小。那我们教室的投影幕没有这么大，所以有时候坐在后面的学生他其实看不太清楚。我觉得这个是比较目前来讲要解决的问题，对。所以就买了 Apple TV 我花了好多钱，对，所以我开始我就慢慢在普通班，我慢慢在尝试，比如说我普通班我把美术班的某些课程移植到普通班去实验，那我这个单元是在教什么？我在教新印象派，就是
所谓新印象派就是它有点它的作画原理有点像我们的喷墨印表机，也就是说我们看到那个颜色其实是有很多小色点去，它互相并置，然后我们因为那个点很细，那我们很远，或是说我们看不到那个点的时候，我们眼睛会把这些颜色都混在一起，所以其实我用最阳春的软体小画家，因为小画家有那个喷雾罐，刚刚它喷出来一点一点，那我就让就有一些带学生去电脑教室，然后就让他们用小画家，然后我就跟他讲，我要橘色，好，请调出橘色来给我看。但是你不准直接用橘色喷你要用黄色跟红色去喷出来。所以像我就先做示范就是说我用蓝色跟黄色去喷，最右边是放大度，就是你也可以看到那个点，那你放大的时候，你可以看到那个点是蓝色的。有一个点是黄色的，但是当我把它缩小的时候，你就会觉得有点绿绿的。就是从这个部分去让他理解说，原来不一定说我要绿色就是调绿色去画它，我可以用其他的方式去呈现这种绿色的感觉。那当他理解之后，我就会让他们就是带一张照片这个课程叫点点滴滴的回忆，我说你过去出去玩你觉得印象最深刻的照片带过来那我们就用点的方式去画普通班的学生给我的作品，这是普通班学生给我的作品，就是他理解因为其实在过去也有所谓的点画的那个有些老师会教点画，但是他是用黑色签字笔就点这样子点，那利用那个点的疏密度去呈现。但是我要的不是那个点，我要的是学生能够理解那个颜色的关系。所以我利用这样的方式，然后他理解之后，他点出来，他不是说我今天要绿色，我就只调绿色去点它，不是我要什么颜色我就调，不是。我是要让他们用颜色跟不同颜色的点去混出新的颜色出来，所以说有些学生他就可以做出还不错的作品。还记得好，那这个是我上学期1年级普通班的课程看不出来是什么这个是光画，就是刚好上学期有摄影的课程。那摄影有时候你跟学生讲快门是什么，光圈是什么，听不懂。什么叫慢快门？什么叫什么叫快门很慢？什么叫快门很快？听不懂。所以刚好，学生家里不见得每个家里都有数位相机，但是应该都有那个手机，至少对。那我就利用他们就是用手机或者他们平板，然后下载那个 app， 有 app 刚好是可以做这个慢速快门的那个然后我就带他们到我们学校那个地下室，我就把那个窗户全部都用黑色纸板贴，变得很暗，然后让他们用那手电筒去画，画这个光画，那他们就会知道说，原来慢快门是这一回事，是这一回事，对。那这个是我现在在做的课程是一个版画的课程。那版画因为那个是橡胶版是所谓的凸版因为刚才有学生没有所谓阴刻跟阳刻的概念。那其实凸版就跟我们印章一样，但是有学生很高兴我说下个礼拜要带自己要准备构图有学生很高兴说我准备好构图纸、浓笔、线条，我说你觉得很简单，但是你会刻到流鼻血，为什么？他不了解，老师我这个很简单，为什么？所以我就会用软体做给他看。我就直接就 iPad 拿去，我就画给他看。就是说，你如果那个白色的部分很少，那你就要刻的很多。那他不了解的时候，我们就直接做给他看，他就知道说原来是这样子。我的印出来的那个面积越大的话，我刻的部分就越少。因为他不了解，因为学生不了解这个，有时候你讲的其实讲的很了解，但有些孩子了解，有些孩子还是一知半解。那我觉得 iPad 这个有些软体刚好就是可以
去补足，就是有一些比较不理解的孩子，你就实际做给他看，甚至你就让他自己画画看，然后我会把他的那个构图拍下来，然后让他说，那你就自己刻刻看，他有时候说，原来这样子刻起来很辛苦，对。那当然，美术班其实我办就会比较专业一点，那当然我上色彩学的时候，我会去做一些跨领域，比如说这个是我从那个 PhD 上面抓下来的，因为有时候对那个色彩不理解的时候，就是用这个玩给他们看，就是那个光线。以前我会准备3支手电筒，那包不同颜色的那个玻璃纸，但是有时候那个光线很弱的时候，那效果不太好，所以我就会去。尝试去抓这个东西去，那像我在水彩课程当中，在教孩子构图的时候，我会利用电子白板，那其实这些东西我的时间处理过，其实桌物是桌物，那个菜是菜，水果是水果，我把它去背去好了，然后就是放在旁边让他们自己去调配，去练习那个构图，然后你纸上作业好了，再让他们自己带东西，自己来摆。摆的时候，我帮他们拍照拍下来，然后印出来让他们画，就是让他们去理解那个构图的结构关系。对，那当然就是我也教电脑绘图，所以就利用电脑绘图的软体，因为我们都是念设计，那我会教他们设计的软体，然后就是带进去设计课程，设计公仔，设计什么。那我最近在做的是3D 地景艺术。那当然，因为我们在网上看到很多这个东西，艺术家他很敏锐，他可以徒手这样画，但是一般民众不行。所以我刚刚讲人人有功练，所以我要找出那个方法。所以这个我会跟数学老师合作，因为那个跟他们投影有关系。对，所以说我就画了一张方格纸给学生看，然后把它放在桌上，我把它拍下来。好，你们看方格变成什么梯形，然后再去解释那个3D 的原理，对，然后这个就是我画的一些解释的一些图，就是从鸟瞰图或是侧面，然后再去告诉他们那个制图的原理，对，那当然我也会先在网络上找到一些先照片，然后先处理给他们看，就是利用影像处理软体，Polypack 就很好用的那就可以做给他们看。其实这只乔巴其实很长，你平面看很长，但是通过某个角度去看的时候，它是站起来的。对，那这个会先给他们看这些啦，其实有时，然后让他们分组先去从我们学校的地面开始，但是我不敢乱画，所以我买那个胶带，让他们先用先出体验。因为我的目标是要画学校，但是我不敢乱画，所以先出体验，画了就算了，然后让他们纸上作业。那我也把这个单元用在普通班，这是普通班的作品。那这是我们班，这是美术班的作品，就是其实平面看也都是长的，对，所以其实因为五甲国中一直以来都没有美术教室嘛，那其实我想象的美术教室不是这样子，这是传统的画室，就长这样，都挤在一起，然后这样画图，然后如果老师示范的时候就这样子，大家围成一圈，这人少人多的时候，以前我们在画室的时候还要拿椅子这样看不清楚，所以其实我心目中的，假设我好几年前就想这样子，但是台北已经有人做了，这画室，它上面有一个 DV 拍下来，然后学生坐着那个荧幕，就是你就可以看到老师的示范。对，所以我们明年要申请一些经费那个美感教育经费。对，那当然了有时候我们也不是为了资讯融入而资讯融入啦，所以说其实还是有很多问题要解决。对，当然，我们有时候很难过是看到很多我们的伙伴就是其实就是只是很单纯的就是只是放炮碰的很可惜，或者甚至是直接用书商的，
其实书上就是把课本放大到前面给大家看而已，其实我觉得那个效果不太好。其实有时候我会偷懒，但是我会给它改编一下这样子。对，那当然，还有一个比较大的问题就是说，有时候我们这样资讯科技这么的丰富，孩子到最后他其实已经习以为常，可能觉得理所当然，所以到最后其实吸引不了他。所以当然如果说我们是站在就是在使用这些科技产品的时候，真的会吸引不了孩子，那就这个就是我们要去思考的问题，怎么利用我的内容去吸引这样子。这是我上学期那个摄影的那个课程。其实我跟孩子说，因为学校不准孩子就是手机，就是上课时间手机拿出来嘛。我说我的课可以，他很高兴啊。但是即使我已经跟学务处讲好了，都安排了，其实但是还是有 trouble 啊，就是还是会有那个学生就是受不了诱惑，然后就在那边偷玩手机啊之类的，就是还是会衍生出这些问题啊。但是有时候我们也不能因为是这样子说啊，就不去做它，因为我们是希望站在就是引领孩子去使用正确使用3C产品的观念。对，如果说不去教他们，他们永远都是低头族，可能30岁眼睛就瞎掉了，对，很可能啊，对。那我未来想做的事情呢，就是跟其他科目做一些跨领域的合作，然后另外就是也做跨领域的备课，对，做跨领域的备课，对。那当然那个目前翻转教育如火如荼了，那当然我们也是在观察说，哪些方式我们是可以拿来使用的，都不要为了使用而使用这样子。好，那我今天分享到这边，谢谢大家。